您送石榴来了。哎呦呵，真好，这石榴，咱画石榴吧。好啊，走走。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画石榴。石榴画法口诀：石榴草绿，尖属红。侧锋画出石榴形，留出白光立体显。果实前后要分清。果实饱满，把口开，前后朝向也不同，笑口常开，浮起来。属红画出石榴子，多子多孙生三胎。浓墨勾出石榴籽儿，枝干画出下垂感。叶子花青，把它染。同时双钩画叶茎。画上麻雀添色彩，这张画作就完成。喜欢关注、留言、点赞，谢谢了。